小儿咳嗽呢，我们可以用推拿手法来治疗。第一个呢，我们首选补脾经。脾经呢，在大拇指的桡侧缘，从指尖推向指根200到300次。然后呢，第二个呢，我们清肺经。肺经呢，在无名指的手指从指根推向指尖，可以用食指、中指、大拇指都可以，这个叫清肺经。还可以清肝经。肝经呢，在食指从指根推向指尖，这个呢大概都是200到300次。然后呢，我们还可以揉大椎。大椎穴的这个位置呢，就在我们第7颈椎棘突下凹陷。第7颈椎怎么找呢？就是把你的头低下来，脖子后头有一个高高的隆起，那个骨头就是第7颈椎。在第7颈椎的这个下面有一个凹陷处呢，就叫大椎穴，可以揉大椎。然后呢，还可以揉肺腧、风门、定喘穴。定喘呢，就在大椎穴的旁边，0.5寸，大约呢就是半个大拇指那么宽的位置。风门呢是在第2胸椎棘突下旁开1.5寸，肺腧呢是在第3胸椎棘突下旁开1.5寸。这些穴位